有这么多人的，去那里25个小时啊！从广东站，这是坐火车的地方啊。好壮观呐、这地方。哎，它这个怎么弄的？这高科技不懂啊。按哪里呀、按这吧。天助一他已经走了，在180.5毛。这边去浙江有没有？浙江哪里吗？横店、没有到横店，东汉。就乐章、金华、杭州、嘉兴、义乌这些就有。发现没？去义乌。义乌有啊。义乌多少点？下午4:48。多少钱？火车？对。才多少钱？座位还是卧铺啊？硬座。硬座185块5。出发去义乌啊！哎，这么多人呢、哎。要不在这里睡一觉得了，太困了。哎呦，这里又有空调的，挺舒服的，我感觉。哎呀，出发了，出发了。哎，兄弟，我想问一下，这个是不是在这里坐车啊？看这个座位。06车啊，27号啊，他那个墙上写的有字啊。义乌。哦，你也到义乌啊？那可以啊。有那个做群演的演员的。对，他那会招群演。你在那里干过没有？我，那一天能给多少钱？一天多少钱100多块钱，200左右。你做？然后你150给你包餐盒饭。哦，你做过吗？我之前在那点做过，啊，但是你做完以后了，按完群演以后，第2天有没有活不一定。你演死尸，有时候要你演个柱子，演个什么玩意儿，扒个东西。有时候让你演很简单，就是怎么的，一天100多块钱，但是你今天干完了，明天有没有活不一定有。跟着你啊，大哥，我不会坐火车啊。真的保证。哎，哎，大哥，不要走这么快啊！等一下，我不知道啊。有自己车厢。我们是同一辆车吗？对呀，肯定同一辆。哦，那好吧。啊，你是不是你离家出走的呀？对呀，你怎么知道的？我离家。不然怎么可能？广东的往别的地方跑。对呀，我也不知道啊。小伙子，不能这样子的。我要去闯一下。会不会有人坐错位置啊？那怎么办？啊？如果有人坐错位置的话怎么办？一般不会的，都会坐自己的位置。等一下给他打一顿，他坐错位置。哇，这个车很快啊！哎，往哪里走啊？那我的房间，不对，我的座位在哪里啊？27。